现在整个经济形势吧，我就觉得不持久，不像前面几年，大家就是说有一个期望，就是说我明年肯定比今年工资高。现在能拿出50万存款的人不多的，其实哪来那么多钱啊？你正常的，你其实现在教育的开销和医疗，我们说还没用了就是没了。老人身体好，千万不要有病。对，小孩子读书，那就看大家鸡不鸡娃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王秋库，听听大哥怎么解答这个话题。那么在上海啊，大哥，你觉得夫妻俩这个存款达到多少的话，是属于一个及格线的？其实不存在及格线吧。其实我觉得就是说，对家庭财富来讲，最重要一点，量入为出，对吧？你赚的多有多的用法，少有少的用法。只要就是说，如果没房贷，就正常的开销去掉之后，能有点结余，其实就够了。因为现在你要开销一个月开销个5、6千也行，开销个2、3万也不多。所以就是说，上海这个消费层次其实就是跨度很大的吧。但对我们普通来讲，一般也就是5000左右。就是这是正常的啊，5000左右是什么？是每个月就是日常开销，水电煤啊，加上一点那个，就是说不包括买大件啊什么，就有一些大的电器啊或者什么，那就另外开销了啦。因为我之前听人家说，好像在上海啊，小两口这个存款如果不达到50或者100万的话，就算是比较穷了。你觉得这个都是还是要看人的？看人的。说实话，这个你说拿到多少，真的是很多。如果买房的话，不可能有存款的。就是说，如果大家都是自己的房子，没有贷款，那手头说实话，正常的情况下，在保证基本生存之外，能够每个月的工资能够留个1/4左右，能够留得下来啊，每年能够存个1、2万啊，什么也就3、5年也就存下来了。所以就是说，现在大部分对我们家庭来讲，其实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，老人身体好，千万不要有病。对，小孩子读书，说实话，现在就看大家鸡不鸡娃了，鸡娃的嘛。那就开销大一点，不鸡娃的嘛，差不多的嘛，量力而行吧，对吧？确实啊，现在这个医疗啊，如果生趟大病，这个50万、100万也不管什么用，对，一下子也就抛进去了。这个东西你住进去，尤其是自费药，而且现在医院你也懂的，就是说作为自己家人嘛，总归想给他好的，而且医生讲起来，总归用了这个总比你那个医保的好。那很多时候在你有选择、有经济能力的情况下，大部分总归是家里人的安全啊、生命啊更重要一点嘛。对，那你觉得在上海啊，这个普通家庭一般性这个存款平均是个多少的数字？普通家庭应该5万、10万，一般性手头总归是有的。5万、10万，怪不得我之前看人家讲，现在能拿出50万存款的人都不多。不多的，其实哪来那么多钱啊？你正常的，你其实现在教育的开销和医疗，我们说还没用了就是没了。对吧？就是说小孩子的开销啊什么，其实都是不少的。那基本上你说能存多少钱？有的如果是再给他就是说培训啊各方面，就是说大部分有点能力，就可能优先用在这一块了，觉得是给投资将来嘛，对吧？就会用得快一点。结婚之后我估计存款就越来越少了。那就看人了。有些小伙子，我跟你讲，男生存得住钱，女生这个是周边其实小姑娘有的其实赚没赚多少。用的其实比赚的多都不少的。对，就是说现在上海这个贫富差别还是蛮大的啊。绝对大的。其实我们生活的白天是我们的世界嘛，晚上是另外一块世界嘛。因为晚上其实很多我们看到很多夜店啊什么，有些地方其实大家都能看得到，就是说这个消费不是我们正常能够消费得起的，对吧？那你觉得如果在上海现在没有房子的人，他这个存款达到多少的话，可以选择在上海买房了？其实现在买房呢，我个人感觉啊，就是说，基本上都是老人要出首付的，就一家大部分出首付，就大部分人都是还是要出首付的。就是说，你真正靠高工资的，现在整个经济形势吧，我就觉得不持久，不像前面几年，大家就是说有一个期望，就是说我明年肯定比今年工资高。那尤其是一些收入比较高的，做 IT 的什么，就是说一年收入20几万、40几万，他是以这个收入来安排还贷的，所以他是以这个标准在买房。那我也碰到有2个朋友是真的是属于量入为出的，家里总共凑了40多万啊，不是400来万，他就不贷款了，就按400，就是老破小。现在就我背后的这个老破小，基本上30多平方，现在也就要380、400来万。就按这个买，就小夫妻条件差一点就差一点，就按这个买，工作生活就在边上方便，他就图了这一点。我觉得这个其实也蛮好，因为你后面有条件了，因为整个房价涨，这个房子也涨，他到时候再置换再换，对吧？就不要把自己现在压力搞得太大。现在有的呢，就是把自己现在一搞就是500万，现在
500万贷款好像就像没带钱一样，其实真的压力太大了，就是还是要量力而行。对，